无论你是咩年纪、咩性别、咩背景，都可以透过圣经嘅话语，生命更新。继一年读新约灵修之后，邀请你一齐立志，同35位牧者用3年时间，每日用圣经嘅旧约灵修读经，让生命往下扎根，向上结果，一齐实践旧约嘅教导，令人生活得更有智慧。今天我们会看撒加利亚书的第9章，这章圣经开展了整卷书的下半部分。我们看这一部分同样都觉得不是很容易，因为用了一个很特别的题材，叫做天启文学，里面包含了很多隐晦的历史暗示，也都有一些末世的意象，是我们不是那么熟悉和明白的。第9章一直到第14章呢，提及的内容很多都是一些劝诫和责备，也都有很多对列国的审判，同时间用语啊内容都比较深沉和隐晦，所以我们觉得不是很容易了解。就正因为是这样，我们更加需要圣灵帮助我们明白它的意思。我们一起在灵修之前低头祈祷，求圣灵帮助我们。亲爱的天父，恳求你帮助我们从你的眼光去明白圣经，并且相信你掌管住人类的历史，使我们晓得怎样在我们身处的这个世代持守对你的信仰。求你帮助我们，即使经文里面有些艰辛的地方，我们从中仍然能够建立一份对你的认识和依靠。奉耶稣基督的名祈祷，阿们。撒加利亚书第9章，审判邻国。耶和华的默示，他的话临到哈德拉地、大马士革，因世人和以色列各支派的眼目都向着耶和华，和邻近的哈马，以及推挪和西顿，因为他极有智慧。推挪为自己建造坚固城，堆起银子如尘沙，纯金如街上的泥土。看啊，主必赶出他，重创他海上的势力，他必被火吞灭。阿实基伦看见必惧怕，加撒看见甚痛苦，以格伦因失了盼望而蒙羞，加撒必不再有君王。阿实基伦也不再有人居住，混血的人要住在阿实特。我必除灭非利士人的骄傲，我要除去他口中带血之肉和牙齿内可憎之物。他必作渔民归于我们的上帝，在犹大像族长一样，以格伦必如耶布斯人。我要扎营在我的家，敌军不得任意往来，暴虐的人也不再经过，因为我亲眼看顾。未来的君王，锡安啊，应当大大喜乐；耶路撒冷啊，应当欢呼。看啊，你的王来到你这里，他是公义的，并且施行拯救，谦和地骑着驴，骑着小驴，驴的驹子。我必除灭以法莲的战车和耶路撒冷的战马，战争的弓也必剪除。他要向列国讲和平，
他的权柄必从这海管到那海，从大河管到地极。上帝子民的复兴，锡安啊，我因与你立约的血，要从无水坑里释放你中间被囚的人。被囚而有指望的人啊，要转回堡垒。我今日宣告，我必加倍补偿你。我为自己把犹大弯紧，我使以法莲如满弓。锡安啊，我要唤起你的儿女；希腊啊，我要攻击你的儿女，使你如勇士的刀。耶和华要显现在他们身上，他的箭要射出如闪电。主耶和华必吹角，乘南方的旋风而行。万军之耶和华必保护他们，他们要吞灭，要践踏弹弓的石头。他们呐喊，狂饮如喝酒，如盛满的碗，又如坛的四角。当那日，耶和华他们的上帝必看他的百姓如羊群，拯救他们，因为他们如冠冕上的宝石，在他的地上如旗帜高举。他是何等善，他是何其美！五谷使少男强壮，新酒使少女健美。第九章到十一章是一个比较完整的段落。我们看见第九章开始就告诉我们，神要令到以色列的外围的列邦都会被审判，并且上帝会保守他的子民能够从秘掳的当中得到释放，回到自己的故土。九章八节就继续来到展现这件事。怎样说呢？就说神会在我的家驻扎。哇，上帝竟然在我的家里面来到看守。这个是一个给以色列一个很大的一个信心，就是神现在要帮助他们。我们继续看第九节，这里提到百姓要预备欢迎那个将要来的君王。这个君王和一般的君王很不一样。这个君王来的时候，他要坐住驴驹子。一般一个皇帝可以有不同策骑的动物，可以是驴驹，可以是马或者是马车。但是这个要来的君王，他有能力，有公义的能力，是他骑住驴驹子谦谦和和来。这个相比于骑马或者是骑马车是很不一样，因为那个所表达的意识是一种的战争的姿态。但是这个将要来的君王，他所表达的就是他要谦和地将以色列所有的军事的力量好像拆毁了，因为他所要宣扬的一个和平的信息，他要统管全地。最后我们看看第十一到第十七节，这里告诉我们，上帝要兴起他的百姓，让他的百姓胜过仇敌，并且神看他的百姓是他的羊群，好珍视他们，好像宝贵的珍珠宝石一样。上帝要成为百姓的牧羊人。我们看这张圣经的时候，很容易会联想起耶稣骑驴驹子进入耶路撒冷的情景。那些夹道欢迎耶稣的人，他们很可能在心里面就想着，哇，耶稣这样的姿态进入耶路撒冷，很明显就是应验了撒加利亚书里面这个预言的全部。他们期望耶稣成为犹太人的王，然后推翻了罗马帝国的统治，以致他们在地上建立上帝的国度。但是原来上帝的心意并不是这样，耶稣骑驴驹子进入耶路撒冷是一个他的救赎工作去到一个顶峰，就是他要被钉在十字架上面受死埋葬升天，然后他要再一次的回来。到那时候，撒加利亚的这个预言才完全的应验，上帝永远作王在地上。
在这个预言里面，我们值得再一次思想耶稣的生命特质。没错，耶稣是公义并且有能力，但是他却是谦谦和和的骑着驴驹子而来的王。我们看见今日在世界各地的领袖，国家的领袖很多时候都强调自己的能力，但是我们真的要为他们祈祷，求神帮助他们真的有真正那种的谦和的心，并且有能力去凭公义来到治理各国。就好像撒加利亚书所说的，这些的国家的领袖其实都等于各国的一个牧羊人，他们最终都要面对上帝对他们的角色带来的评价，就是究竟他们是良善的牧羊人，又或是恶的牧人。我们真的要求神给他们一个谦柔的心，真的行使公义并且治理列国，是按着神的心意。我们刚才提过各国的领袖，不过坦白说，他们都只不过是人一个而已，有自己的软弱和限制。但是圣经却是告诉我们，我们的大牧者他就很不一样，神有一天他会回来来到迎接我们，我们是他的子民，他的国度是永远的，他是没有限制的，他是完美的，他也都看待我们是很宝贵。圣经说他看待我们好像珍珠一样，好像宝石一样，这么珍重我们。在这个时候，在乜事我们应该再一次来到感谢神，神看我们好像珍宝一样，上帝对我们的这份恩情，我们岂不是成为我们很大的动力去过一个得胜并且是荣耀上帝的生活吗？今集背诵的金句是，看啊，你的王来到你这里，他是公义的，并且施行拯救，谦和地骑着驴，骑着小驴，驴的驹子。撒加利亚书9:9下。